皮不合时宜。汴京，苏轼官居翰林学士，位高权重，但他依然口无遮拦，新旧两党都不讨好。你们说，我这肚子里装的是什么？是文装，是见识。学士一肚皮的不合时宜。知我者，超云也！老爷，您真风趣。朝云，你也笑得这么开心？是啊，朝云姐姐笑得最甜了，我们都被老爷逗乐了。只愿孩儿愚且鲁，无灾无难到公卿。我辈聪明误一生。